去么子嘞？有菜不？哎呦，这就是香味。现在不就是为好这个菜？拿那个电梯底下个大点的嘛，就可以加挤着去嘛。那个是你，他个电梯并不大，我跟你说。下次有意思。那又不是难吃，几句哎，几句。不拿钱吗？200吧。2个5不贵吗？来，搞1块钱。我不是这样，应该知道是你。哎，不行喽。好，请摇闸，欢迎进场。黄金脆皮藕圆9块9一斤，9块9一斤，欢迎进场。好，过来了吗？不换。这个我刚才说。我搞不都知道要搞什好的，不杀了，好了。市场逛一下。